我告诉你们，放下一个女人最好的方式不是说你拉黑删除，而是要做到了三不要。如果说你能做到了三不要啊，那么你就赢了。对着这个视频点个赞，我接着讲。第一，就是不要对她有所期待，你再舍不得也必须接受她已经变心的事实，更不要打算用讨好或者是跪舔的方式去验证她对你的爱是否还有真心。我告诉你，只要没有期待，你就不会有失望。第二，想要真正忘记一个人，你需要克制你自己，你不需要再去关注他发了什么，他的动态是什么，他过得好不好跟你有什么关系，你管他过得好不好，他又在跟哪个男的在一起呢，跟你有半毛钱关系吗？你要知道，从他决定离开你的那一刻开始，这些都跟你没有关系了。我知道你很难过，你很痛苦，你不甘心，甚至想过要报复他，但我告诉你，报复一个人最好的方式就是冷漠和无视。然后你要做的就是要让自己成长起来，让自己变得更有实力更强大。当你变得越来越好的时候，你再回头看看他，你觉得他还配得上你吗？甚至你会觉得你当初真是瞎了眼。第三，不要为难你自己。如果说你总是忍不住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想起他，那你就问问你自己，你到底图他啥？图他长得好看吗？现在最不缺的就是长得好看的姑娘。图他对你的关心和陪伴吗？还是图他的性格和脾气好呢？你可别忘了，他把最好的脾气都给了外人，把最坏的脾气留给了你，还是说你图他对你的爱呢？他的爱你看不见也摸不着也感受不到，那既然你什么都不图，你为什么要折腾你自己？我跟你讲，人这一生没有谁离不开谁，只有谁不珍惜谁。所以你给我记住，永远不要用别人的错误去惩罚你自己。对的人永远不会离开，半路离开的人你们本来就不是一路人。什么时候你想明白这一点，你就解脱了。